大家好，我是小豪。我今天呢要来继续拍一部新的，就是这个游戏我是玩过，我们我是有练过啊，可是也没有赢到，可是太难了。那我们就开始玩吧。初级。这样，不是，那是这个，那就是这个初级面。那我们就继续吧。这就是按呢，流水拉面，叮咚。下回，不是投进去，它怎么掉开？哎呦，成功按下，这里是要按下去哦。啊！我们就不用再来那个起死回生了，不然那样也很浪费拍影片的时间。我还要用。Lucky， 叮咚，叮咚，接下来这样，然后这边是往后拉，对不对？哦，还好，没有逃出外面。这很难破。别，先正中红心。那我们起死回生，那我们好了，我们再继续吧。我们下个画面。好的，那我们就来继续吧。这是我最后一条命了。哎呦，刚好。然后这边要慢慢的移过去。对啦，就是这样。这一下回。我还没搞懂那个东西，就让我输了。这一下，开始下回。跟我讲，那是什么？点，停，点。我和你继续。叮咚。放开。叮咚啊！不用，掉进水里了。这个还蛮难的。下去哦！啊！为什么我说下去你就下去？我们再一次吧。当你都按下让它掉下去。
然后才发现它是要这样子往后拉。之前练的时候都一直练，为什么我按一下它都没这样？我还以为是往前推，然后都是错的。哇，老了嘞！好北过。接下来就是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没有？兄弟，哎，没有。没什么输了。那我们这局玩完，我们就先之后再练好了。我们再练，大约练到那个射出去那边就好，就是按到这边，然后我们就先，如果有练到后面的话，那我们就继续练到最后。我们就是这一局好了，如果没有的话，那就是好。那我们就差不多就到这边结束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可以在影片下方按个喜欢。想继续追踪我的频道，继续追踪我的动态，可以按个订阅。那我们差不多就到这边结束咯，大家拜拜。